三毛，游走在纸背上的灵魂。1990年完成了第一部中文剧本，也是他生命最后一部作品《滚滚红尘》。起初他并不愿意涉足电影界，所以导演严浩屡次盛邀他都没有答应。1989年9月12号，严浩与林青霞和秦汉为三毛在香港设宴，希望三毛为他们写一则故事，只是他还是执意推辞，借口时间不允许，只能延后。但造化弄人，当晚醉酒的三毛回家后，在楼梯上一脚踏空，伤及严重。在疗养期间，他终于落笔创作。当导演严浩再次探望时，三毛已经完成了初稿，也就是电影《滚滚红尘》的剧本雏形《滚滚红尘舞天涯》。这个谜一样的女子为我们构筑的一个回忆的城堡，那里轻轻扬起的尘埃，一粒粒都在诉说着关于爱情的故事。